见过没有？见过没有？哎，看看看看，不，你见过没有？詹姆斯亲笔签名。嗯，哎，我看看，我去，感觉是不一样，是不是？我都感觉詹姆斯灵魂附体了。别灵魂附体了，二兄作业呢，跟你说话呢。哎，别想别想别想，马上抄完了。就知道抄，成天就这点能耐。我这是借鉴。借鉴你个头，就没见你不借鉴的时候。来来来，告诉你们一个内部消息。三八婆，应该是男三八婆才对。咱班要换班主任了。咱班七月十要换班主任了。班长，真的假的？我怎么知道？你不是班长吗？班级大事你知道谁知道？那我怎么就得知道？哎，还有道题呢。陈老师啊，初三一班是毕业班，孩子们面临升学考试压力很大，他们又都处在15岁这样一个叛逆期，管理上难度不小。哎，陶老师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这个班的心理辅导老师陶玲老师，这就是新来的班主任程涛。啊，你好。你好。你是学校招来国家培养的优秀师范生，决定由你来带这个班。怎么样，有信心吗？我一定努力。朱自清，把球拿过来。我的球。我去，主任，交给我吧。收好你的球，回到座位上去吧。同学们好，认识一下，我是你们的新班主任，我叫程涛。这是我的名字，很高兴能成为大家的班主任，希望以后我们相互配合啊。我来点一下名，跟大家认识一下。笑笑，笑笑回来了。哎，笑笑，笑笑，笑笑，准备用膳了啊。知道了，在外候着吧。怎么这么跟老爹说话呢？哎呦，知道了，一回家就让人吃饭，就不能让我先歇会儿？好，好，好，你歇会儿，我看你歇饿了，你出不出来吃饭，快点啊！知道了。我回来了。
妈，妈，哎，老爷，东东，子敬回来了。哎，你妈没来啊？加班去了。加班去了？怎么又加班啊？哎，你姥姥今天做了好吃的啊？什么好吃的？自己看的啊。好，东东啊，咱们走。哎，哎，您不吃饭了？我出去啊，给他消化消化食。这老哥俩。猜猜我是谁？我早就听见你在外边嚷嚷了，快松开松开！你看姥姥干活呢。姥姥，做什么好吃的？哎，你看你的手，快洗手去啊！哦。哎，你妈呢？是不是又打麻将去了？我又没回家，我哪知道？哎，来了，我帮你。新班主任好帅呀！帅个头！你个花痴，装腔作势的，烦他！我也烦他，我更烦他。我挺喜欢他的。去死！哎，明天咱们整整他。好的。你们真够缺德的。小乔，洗够了，快，该用膳了，快点啊！形象，慢点吃，一点淑女的样子都没有，又没人跟你抢。我才不当淑女呢。也对，你现在要多吃，多加营养。来，快，一定要考上。你有完没完呀？你没劲透了，换个话题。哦，对了对了，爸爸原来那部队老战友啊，这个周末要到咱们群岛来。我好久没见你了，想见见你，跟爸一块儿去好吗？不去，我有事儿。你有什么事儿啊？有事儿就是有事儿，你问那么多干嘛呀？女儿有事儿，当爸的能不问吗？这是个人隐私。是。小屁孩儿还个人隐私。文文，明天早点起啊！你看这车堵的。明天早上你要是还睡懒觉，你就自个儿坐车去，我可不拉你。听见了没有？一个劲儿臭美。听见了。哎，对了，文文，你不是说你们班刚来了一个新老师吗？你有没有他手机号码？告诉我。不知道。你怎么什么都不知道？一天到晚的就知道臭美，问你正经事儿你就不知道。看看这车堵的，堵车跟我有什么关系？神经病！哎呦，我的小祖宗，快点吧，几点了？妈，你催什么呀？我这不没迟到吗？行了行了，赶紧的吧啊！等等，马上就到点了。嘿，蒋大鹏。哎，上课好好听讲啊！喂，大地动静，走的天后别紧张，
不错啊，有点意思。是谁想出来的？用它来欢迎新同学是吧？来，大家把头都抬起来。这是今天刚刚到咱们班的新同学依然。真土。大家欢迎。大家好。俺叫依然，俺是从山东章丘回来的。好了，依然，你坐那儿吧。身材不错啊。我之前对大家学习状况不太了解，今天我准备了一个小测试，看一下大家的水平。班长，到。来，把卷子放下。把你们桌子上的东西都收拾起来。怎么救你？你没看我都泥菩萨过河自身难保了，还罗汉呢？既不是菩萨，也不是罗汉，那是什么？钢铁侠！去你的！还多个熊猫呢！这边这边！哎，臭豆豆！谁名？给我！俺笑笑！还有你！我怎么了？见死不救！我这是坚守正义，你还得感谢我呢。感谢你。你在那拿手机啊，老师从后面都看见了，没给你没收就够给你面子了。我怕他，我，哎，程老师，程老师，哎，程老师，程老师，程老师，韩笑笑，哎，老师，这帮臭小子，我怎么感觉咱班有些同学对新来的依然不太友好啊？没事，老师，他没有恶意，熟悉就好了。行，你是班长，你可要多关心他一下。好的。昨天啊，我把咱们班以前的成绩看了一下，不太理想。你是班长，你有什么看法？嗯，没什么看法。对了，小考的时候，同学们都喜欢用手机传答案，是不是？啊？没有啊。那个同学们都管朱子敬叫二师兄，什么意思啊？他学武术啊？不是，他姓朱，猪八戒是二师兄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那这样，一会儿让二师兄到我的办公室来。好的，老师再见。嗯。
还要叫你呢。啊？干嘛？老师叫你。哪个老师？班主任。不去。哎呀，我才不去呢！他以为他是谁啊？让我去我就去啊！你让他来耍我，你还牛上了？你小子艳福不浅呢，你干嘛？一朵鲜花插在牛粪上。江哥哥，累了吧？给你水。谢谢，我自己。这是我特意给你买的，拿着吧。江哥哥，你收下吧。江哥哥，收下吧。你收下吧。江哥哥，人家给你的水。三爷，听说林主任不让初三一班参加篮球比赛了。早就应该这样，马上就要中考了，每天不学习只打球，心动而言了。孩子毕竟是孩子，没法和大人比，一点自制力没有。就是这一玩起来，心就收不住。毕竟在这个节骨眼上，还是考试重要。同学们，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。咱们学校的篮球赛下周二就举行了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耶！这位家长，您尽管放心，我们一定保证孩子的学习。好，可以来电话。好，再见。林主任，我听说要取消我们班参加篮球比赛的资格。刚才一个家长刚来电话，所有的家长都反对孩子在这个时候参加这场比赛。可参加篮球比赛是孩子们的一个愿望啊。可是家长要的是学习成绩，他们的意见校方能不采纳吗？那好，我保证让每一个学生成绩都提高，这次考试进前三。哼，这可是你说的。你们看看，看看你们考的这些烂成绩。二师兄，你考了多少分？九分。大点声，多少分？九分。你光是选择题让你蒙，也不至于考九分啊。点背。那谢谢你，在我刚刚开始的教师生涯，你留下了浓重的一笔。请坐。我听说过两天咱们班有个什么篮球比赛，鉴于大家的成绩，我刚才跟校领导研究了一下啊，我们一致认为咱们班这个篮球比赛不应该参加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老师，咱们讲究的是素质教育，可不能光看分数啊！同学们，你们说对不对啊？就是。素质教育也得考试啊！你甭管什么教育，学生的首要任务那就是要学习。老师，
学习只是一方面，很重要的一个方面。大家既然这么看重篮球比赛，那文化课的考试，它不也是一种比赛吗？啊，你们为什么就不看重呢？除了篮球比赛，音乐、体育、美术这些学科，我也会跟校领导请示，酌情进行删减。我开始发笑。打开试卷，看第一题。专制。那又怎么样？九分同学。什么事儿？全班同学委托我们俩来跟您谈谈篮球赛的事儿。看看你们的成绩，啊，还有什么可谈的呀？老师，这成绩可以慢慢提高吗？提高？好。这回期中考试，只要咱们班的成绩能够进入年级前三，我就让你们参加。直接说不让咱们比赛了不就行了？干嘛还拿考试卡咱们？你先别发牢骚，我认为这事有门，不就前三吗？你以为他们都咱这成绩呢？是啊，班里有几个你啊？一个。先别管前不前三，咱先答应下来不就行了吗？答应个屁！你这是卖班求荣，这要是打起仗来，准是那汉奸。那不答应好了，都听你的行不行？行，汉奸就汉奸。韩校长，你等等我。哎，毛病啊！吓死我了！叫了你半天，你也不理我，还没起老八十呢，就耳背了。你少惹我啊，我可烦着呢。跟我说说呗，为什么？我叫老几啊？跟你说。二师兄，算老二呗。前三是我和江大鹏跟老师立的军令状，哎，你说咱班能进前三吗？你说正数啊，还是倒数啊？你烦不烦的？跟你说正事儿呢。好好好，你回家好好看书吧。一个九分给咱班背了多少分？别人考满分，你考九分，非平均还是不及格。哎，那选择题太点背了，要不然还能多考点分呢。可算了吧你，你进咱班，咱班才点背呢。考试的时候，谁先答完了，出去给大伙发个短信不就完了吗？好，这个任务定了，你发给我。照我看啊，把咱们班几个人刨出去，比如说像二师兄这样的，咱们班啊才有点希望进前三。行，你们跟程老师说，排榜的时候把我刨出去。那他不得打篮球的时候也把你刨出去啊？他敢。看你那样吧，就不好争口气。他主动要求把你刨出去。哎，我就这样了，你们看着办吧。你们学习好的，多考点分儿，三班名次不就上去了吗？哎，你学习不好，你还有理了是不是？你就不能想着多考点分儿？你们不是好学生吗？怎么，好学生都欠你的，让你们给扯后腿背分儿？你这人怎么这么自私啊？啊，咱不是一个班的吗？我又不想打篮球。江大鹏想打。
这么热闹，讨论什么呢？啊？昨天放学前我留的作业谁没交？主动点儿。没人承认是吧？全班起立，班长过来，按照作业本点名，点到谁谁坐下。施嘉生、姚瑶、王明瑞、张杜、韩润伟、徐玉阁、宋婷婷、岳丽若欣、杜文文、江大鹏、叶知晓、刘雨婷、马好、刘毅、谭笑笑、修坤、梁子涵、崔峰、黄倩、黄赛、依然、刘琛、王若萌，没了。你为什么不坐下？我作业没交。那刚才你为什么不站起来？大伙儿都没站。不许笑，回去把作业补上。请坐。浩林、吴斌、窦柏林、刘忠臣、曲超，你们五个人没交作业，下课后到我的办公室来。老师，他为什么不去啊？因为他诚实。就你们这个样子还想打篮球？坐下。陆文文同学，请你把你的镜子收起来。啊，我知道你爱漂亮，也理解你爱漂亮。但是你经常照镜子，不会让自己变得更漂亮。好了，打开课本。正光，怎么那么饿呀？李超荣，没事没事。回来了。哎，吃饭了吗？没了。你怎么上你姥姥家吃完饭再回来？还要我给你做啊？别翻了，啥吃都没有。儿子，过来来来来来来。来来，买点吃。行行行，妈爱你爱你爱你。你不吃饭了？吃。来，快，姥姥给你做好事。真香。来来吃。你妈又去打麻将去了吧？没有，加班去了。真加班？真加班。要是你妈不管你啊，以后啊就到姥姥来住啊。哎呀，姥姥，这儿离学校太远了，早上还得早起半个小时呢。要不，哎，我和你姥爷就到你家去住，最起码也有个人给你做饭吧。啊？那你们住哪儿呀？总不能住客厅睡沙发吧？叫你妈，她自己到这儿来住。那她上班不也远了吗？她活该。我觉得我妈也挺不容易的。我得走了。我妈说了，快过节了，让我把这钱给你。好了，我得走了，姥姥再见，姥姥再见。你再吃点儿。东风，谁呀？喂，您好，
我是朱子敬的班主任，我姓程。哦哦，程老师啊。哦，好好，你好你好。哎哎。啊，是这样的，前两天啊，班里搞了一个小测试，朱子敬考得不好，他才考了9分。考了9分？发财。他没跟我说过这事儿啊。现在马上就要中考了，这个阶段非常的关键。我现在在北京呢。哦。单位啊，有点事儿。对，上上。我们希望家长呢能够配合学校，帮助孩子多提高成绩，争取考个好学校嘛。好，好，好。糊了。啊？什么？喂？喂？糊了。我那个死儿子，怎么了？哎，平时啊背了个书包，人模狗样去上学，跟他那个损爹一个德行。我还以为挺好，你知道刚才老师来说他考多少分？多少分呢？9分。哎，那你就应该给他报个班什么的。报什么班？哎呀，电线杆子上语文、数学。啊，你看看去，一个班多少钱？不知道。下来帮我记下来，抄下来啊。好，好，好。打牌，光说你儿子了，好像别人没有儿子似的。你那儿子，能跟我儿子比？嗯，这些啊，我也有所了解。来到一个新的地方呢，新的生活环境，新的人际关系，多多少少都会遇到一些挫折。需要时间去慢慢的适应。我知道。对了，老师，我听说咱们班有个 QQ 群，您说我加还是不加？你说呢？嗯，我加。嗯。5144-5287，给，这是群号，加入它。融入大家。谢谢老师。快去上课吧。老师再见。再见。5144。同学们好，樱木花道，还流川枫呢。你是哪班的？又是三班来捣乱的吧？哪儿来回哪儿去？怎么潜伏到我们班了？谁炸的他？不是我，不是我，那就踢了吧。踢了他，踢了踢了。初来乍到，还请大家多多指教。行行行，跪安吧。这小子态度不错，得了。免你平身。你们都在做什么呀？我们都在祈祷。祈祷？祈祷什么呀？祈祷我们班主任生个孩子没。你们也太缺德了，哪能那么说人家？也是，那就不祈祷班主任生孩子没。哎，这还差不多。祈祷他生个孩子长俩。你们都是跟谁学的呀？你到底是哪个班的呀？咱们是一个班的呀。江大鹏的马甲，跟我没关系啊。他保证是三班来捣乱的。哎，不知道是从哪里游来的野王吧。真是你一个班的？谁信呀？哎，
咱们班主任叫什么名？叫程涛。哎，你说他是不是只野王八？是。行，自己人。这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网上聊天？你考成那样，你不知道着急呀？我考哪样了？九分！我告诉你，老师把电话打到我这儿来了。我跟你说哈，老师是为你好，别不知道好歹的。那个，我给你报那个班了，语文、英语、化学、物理、数学，从星期五晚上开始给我上英语。谁让你给我报的名？经过我允许了吗？我跟你说哈，上得上，不上得上。我才不去呢。反了你了是不是啊？爱去不去哈？不去，你去找你那个爹去，知道吗？你有病啊！你跟这车有仇？哎哎，人家心情不好，怎么了？失恋了？失恋了？谁像你呢？人家就没练过。啊！你干嘛呢？瞎叫什么呀？打鸣呢？江大鹏，有人找你。烦人，关你什么事儿？你烦人。你讨厌。你讨厌。大鹏，大鹏，嗯，讨不讨厌？死娘们儿！哎，死娘们儿！哎，同学们看看喽，二师兄也知道用功了，哎呀，把心点出来了。你少烦我，我现在火大，给我。你哪天火不大？你快点给我。招你惹你了？给你。看什么看得上这大葱？你没犯病吧？骂人干嘛？本来啊，就一张秋大葱。啊，你给我擦了。有个杰作。哎。二师兄怎么了？好吓人啊！就是就是，估计是受什么刺激了。哎，少年朱子敬之烦恼。喂，二师兄，你怎么不说话？单独聊聊。忙啥呢？我妈给我报了五个课外班，都是咱们老师给出的鬼主意。你怎么肯定是老师干的？傻子都能猜出来，除了他没别人。现在全班就我考的最不好，他老是看我不顺眼。这老师的确挺缺德的。球赛怎么样了？烦，别说这事儿了。也不知道能不能让咱们上，练球的心都没了。加油，我看好你啊。光你看好屁用没有。二师兄，您快看点书吧，年级前三全靠你了。你们多考点分吧，别指望我了。
东东，嘿，好样的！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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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东东，老爷，子杰，今天放学这么早啊？嗯。东东，走 ，go go。东东，过来过来，好样的！东东，叫，叫。子敬，咱们回家吃饭去吧。老爷，我不想上学了。不上学了？为什么？没意思。那你干什么去啊？我想开个烤羊肉串的小摊儿。你是太馋了吧？子敬，记得当年东东被撞的样子吗？当时啊，他那可怜的样子，咱们合计着他已经都站不起来了。你也为他伤心过。可是你看他现在啊，能蹦能跳的，这说明什么？做什么事情都不能轻易的放弃。难道你这个大小伙子还不如东东吗？啊！怎么，好学生都欠你的，让你们给扯后腿背分？哎，你学习不好，你还有理了是不是？你就不能想着多考点分？样吧，就不好争口气，还主动要求把你刨出去。人生目标啊，就是忘记背后，朝着标杆直跑，啊！你好，我是朱子敬的班主任。哎，对对对，是。是这样，上次给您打电话，您可能误解我的意思了。学生的压力本来就大，安排了太多的课外补习班，起到的效果可能会物极必反。是是是是，没错，所以希望您能跟我们老师这个做好配合，然后，对对对。对对对对对对在美人缅甸，在美人八两。干嘛？你干嘛呢？哎，没干。什么事情？行了行了，哎，给我。大家快来看啊！二师兄在这自学呢。哎，二师兄，二师兄，哎，我要试一试。惊讶的英语怎么说呀？对呀。你妹子！哎。妹子，哎，真没劲！同学们啊，这个伙食问题以后再考虑啊。二师兄这招练绝了！好。喂，你干嘛？单词默写你不是说过了吗？你吃错药了，这招都敢在学校使、啊、我说谭笑笑小朋友，你的立场是越来越不坚定了，我看啊，你离叛徒不远了。你都过来，都过来，爸爸你测试。快点，加油，快点，旁边的猪快点，加油！加油！快点！你还喊累，最后五十米都是我拉着你跑的，我还没喊累呢。
晨跑不是我的强项。哎呀，3分20秒，这可真是我有史以来最差的成绩了。嘿，举哈！二位美女，水。谢谢，谢谢。哎，练怎么样了？跟你们说，二师兄这招绝了，我估计这次一定能成。你们这样不怕老师发现吗？瞧你说的，现在哪还有学生怕老师的，对吧？大鹏，你过来。噩梦啊！哎，是要该表白的时候了。去你的！走吧。怎么了？周五晚上你有时间吗？有啊。那你帮我辅导辅导英语吧。那可能就不行了。早就跟您说了，我不去，到时候大眼瞪小眼，您别不别扭。行了行了，不说了，挂了。韩大小姐，干嘛？学习怎么做？你想。我想不出来啊。哎，我这走了。啊，这么早就走？嗯，一会儿还单挑呢。不行，家里来客人了，我妈要让我赶紧回去。走了，拜拜。哎，哎，这怎么做？没心情。啊，我现在有心情啊。边儿去。哎，怎么了，班长？青春期还没过就更年期了。不跟你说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不是，这个题还没讲完呢。明儿再说。哎。谢谢。儿子，你能不能笑一笑？你怎么老板着脸啊？你看这都几点了，这人太不靠谱了。这万一人家有什么事儿呢？全是借口，你看着吧。等他一会儿来了，肯定得说路上堵车了。这路上本来就有点堵车啊。哎呦呦呦，还没怎么着呢就帮人说话。哎，以后我在家里可是什么地位啊？臭孩子！哎，在这儿呢。实在不好意思，路上堵得太厉害了。没事。这是你儿子？对，我儿子，快叫谭叔叔好。哦，快坐，快坐。这孩子真有礼貌。哎，你孩子呢？应该快来了吧。哦。笑笑，笑笑，这儿呢。笑笑，这儿。别傻站着，过来呀。你怎么跑那么快？你笑什么呀？我跟你说，什么事？这就叫缘分。别你个头，都没脸见人了。哎，我以后是不是还得管你妈叫后妈？哎，你放心，我妈是个老好人，脾气可好了。哎，你怕呢？保证比你妈还好。那不就完了吗？你想想我以后怎么称呼你，老妹儿。有多远滚多远。喂妈。啊，没事儿，这个谭笑笑是我同学啊，一个班的啊。好好好，没事啊，好，挂了。哎，你妈二婚你就没什么想法？哎，那个是她的事儿，她认为行就行呗。怎么，你爸要二婚你不同意？
哎，那你爸分我一半呗。去死啊！我妈也分你一半。我才不要。怎么了，星星？星星。没事，盘子没拿住。快出去吧，啊，我来收拾。当拍第一次的时候呢，是代表自我保护的意思；当两次或两次以上的时候呢，是代表认输的意思。大家明白了吗？明白，明白，明白。好，那么今天的课就上到这儿，来，大家集合。别动。向教练李。好，下课。笑笑，你怎么了？没事。看什么呢，二师兄？都一个上午了。你不会是暗恋吧？关你什么事儿？哎，他可是我，的同学啊。哎，你们俩什么事儿？管着吗你？你今儿是不是吃错药了？关你屁事！你骂谁？我骂你怎么？其实我们班这帮孩子还是挺努力的。嗯。但是。早上好。你好。老师，程老师，柔道馆打起来了！住手！住手！有事说事。今天在学校，你把我这张脸都丢尽了，你就不能让我省省心呢？啊！从小到大，
我一个人把你拉扯大。你爸爸常年在国外，我什么也指不上他，我容易吗？容易吗？我，你能给我少惹点事儿吗？行不行？啊？不是我先动手的。你把老师打了，你还有理是不是？啊？谁打他了？他自己站边上，自己摔个跟头。你学会犟嘴了？你学会犟嘴？你打，打。整天就知道挑我的毛病，你天天打麻将，你关心过我吗？现在知道丢人了，早干嘛了？知道我为什么不喜欢上姥姥家吗？那是因为我怕姥姥姥爷知道你整天打麻将，骂你。小强，小强，快喝可乐啊！我女儿就是棒。哎呀，笑笑哪儿都好，就是这么大小了，晚上还抱着小熊睡觉，这不太好。小强，小强，爸爸。跟你商量个事儿，我和江阿姨的事儿，你也知道了。我想和你商量商量。那是你们自己的事儿，跟我无关。小小，flashcard，vocabulary，allowed。pronunciation, Pacific, grandma. 二师兄，说话呀，在吗？你最近怎么了？还想不想打比赛了？拿打球的一半精神，什么问题都解决了，都是为你好。明天就要一模了。是啊，郁闷。我也是，不就是考试吗？怕什么呀？我现在睡觉都做噩梦。我估计呀，这次考试肯定不乐观。你这和没估计一样。对了，笑笑最近晚上怎么总不在线上呀？瞧你这话问的，人家是好学生，肯定在家头悬梁苦学习呢。是吗？可我最近怎么看他在课堂上经常发呆呀？是啊，都看见了。玉然，你有什么情报？我也不知道啊。
哎，陈老师，等等。陶老师，什么事儿？我最近发现啊，谭笑笑有点反常，上课也不认真，净在那儿发呆。身为班长，自己的作业都不交，数学考试还交了空白卷，这样的成绩怎么能行呢？我发现他最近也有点心不在焉。嗯，你说会不会是他家里出什么事儿了？找个时间，我去他家里看看。哎，要不我先跟他谈谈。嗯，也好。我就是看不惯他和我爸在一起那样。为什么？吃醋？不是。一想起这事儿，我总会想起我妈妈。我不想有个后妈，可是我爸挺喜欢她的。唉，一想这事儿我就烦。烦他？是，我和我爸最亲了，可是他现在却要把我爸抢走，正常人肯定都不会接受的。你爸爸是你最亲近的人，那你有没有想过，有了他，家里又多了一位亲人啊？笑笑啊，在这件事情上呢，你总是站在自己的角度上，可不就是越想越别扭吗？就像我们现在站在这个地方看海，如果换个位置，或许我们会看到更美丽的风景。成绩单，平均分这么低呀、啊？咱班不会是倒数第一吧？闭上你的乌鸦嘴！要是倒数，咱班明天篮球比赛就要取消了。哎，我考的实在是太差了，数学虽然只有110分。这咋他都进前十了呢？就是。哎，帮我看他多少分？哎，对对对，我多少分？二师兄，第25名。哎呀，不错啊，二师兄。都到第25名了，那是我是谁啊？以前我是不想好好考，是吗？怕吸引你们注意，谁信？怕你们崇拜我。哎，低调低调啊！是的。哎，那笑笑多少啊？谭笑笑20名，不可能！不可能！哎呦，大班长，这可真叫人心酸呐！不说话能憋死你吗？笑笑肯定是老师算错了，但也不能错得这么离谱啊！哎，笑笑，哎，那咱班到底进没进前三啊？进没进前三？我还没看，我忘看了。那赶快去看一下。啊，我去看看。你看看吧，啊，学习成绩。当初我就反对他们去参加比赛，领导好。信誓旦旦向我保证进前三，这不能同意的是吧？这会儿倒好，啊，连谭笑笑这样优秀的苗子都出了前十了，这怎么可以呢？对不起，主任，我还听说了，有女生反映，为了参加比赛，有的学生都坐上毕了，知道吗？有这事儿？那我去查一下。我说年轻人，你自己好好反思反思吧。
主任，我认为成绩只是一个表面现象，其实我们班还有很多情况您是不了解的。我们班的成绩虽然没有想象的那么好，但是这次您看，成绩提高的已经很明显了。您不能一棍子打死一船人啊！尤其是一些成绩不太好的同学，这次进步非常非常大。而且像您说的谭笑笑，据我所知，家庭的原因很大。我不管什么原因，你知道吗？孩子家长要的是什么？要的是学习成绩。还有，坚决取消明天一班的球赛。都快中考了，赶快抓紧时间学习吧。你到体育处把主任说一声，坚决取消。重大消息！重大消息！哎，咱们程老师正让林主任训着呢。哎呀，想取消比赛的不是程老师。那是谁呀？那是谁？是我们家长让林主任取消的。肯定是你吧？多亏了程老师跟林主任谈条件，才让咱班打的比赛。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我们错怪了你知道吧？哎，程老师来了。这次同学们考得不错，原先成绩不太好的同学这次进步很大，尤其是二师兄，进步之大远远超出了我的想象，很好，大家为他鼓鼓掌。原来成绩不错的同学这次考得不太好，我知道，人都是有情感的，可能遇到了什么事情，影响了成绩，这个我能理解。总而言之，希望大家继续努力，把这种好的势头保持下去。对了，这次考试咱班的年级成绩是第四，但是。我跟林主任商量过，虽然咱们是第四，但是咱们有进步啊！只要大家继续努力，把这种好的势头坚持下去，明天的篮球比赛照常进行。小雪，都是爸爸不好，下回好好考，啊！咱们俩还是分开吧。笑笑他妈是他九岁那年没的，是车祸，这个打击对他来说是致命的。
这么多年，我一直用我的全部精力和爱，让他感觉到，他妈妈在和不在，其实是一样的，绝不让他的生活受到任何的影响。我做到了，在咱俩的事儿上，可能我想的太天真了。我想再找一个人，给他做，以弥补他从小缺失的母爱。可是，笑笑，自打知道咱俩的事儿以后，我就再也没见他笑过。他妈妈走了以后，在我最痛苦难受的时候，他的笑给了我最大的安慰。这种安慰，胜过那时候所有人说的话。我真的很庆幸，我给他取了笑笑这个名字。孩子对我有一句话，说爸爸失去了爱人，还可以用另外一种情感来弥补。母爱是任何情感都无法弥补的。如果咱们俩在一起，就把孩子最后那份完整的爱也给剥夺了。请阿姨来咱家吃饭吧，但是必须让她做我最爱吃的红烧鱼。老爸，我爱你。
有组织无纪律，把学校领导的意见当耳旁风。曾涛老师啊，你先出去一下。这件事在家长中产生很坏的影响，很多家长来电话啊，要求学校领导更换班主任。这些家长产生了疑问啊，他们质疑这个学校有没有能力管理好毕业班啊。抬起头来，只不过是一场球赛而已。你们将来的人生还长着呢，还有各种各样的比赛，各种各样的考试，你们要努力奋斗，也得有一颗平常心。球赛砸了，考试可不能考砸。我上学的时候和你们一样也爱玩，那时候我一看到篮球就兴奋，我一看到课本我就犯困，和你们现在看到篮球的心情一样，和自己最好的朋友聚在一起，为了一个共同的目标去努力的奔跑，身后还有漂亮的女同学给咱们加油。我的男子汉们，抬起头来。后来我上了师范，工作了，当老师，玩的心也就慢慢的淡了。但是那种感觉我记忆犹新。和喜欢的朋友在一起，奔跑，奋斗，还有什么比这个更开心的呢？比赛反而不重要了。因为你们努力过了，就不要有什么遗憾。一个月以后就要中考了，它对你们来说才是一场真正的比赛，因为它将会对你们的人生产生很大的影响。我希望你们努力，不要留什么遗憾。我们是老师，问您个事儿。你说。您认识野王八吗？哈，我就。哎，你小子。我告诉你啊，赶快给我回去看书。你要再敢考不及格，我罚你邮回家。Yes, sir。哎，刚听我爸说，明天要开家长会。我也听说了。随便吧，为什么现在又开家长会啊？不是我们篮球没打好请家长吗？你觉得可能吗？我有种不祥的预感。校长，是这样啊，初三一班的班主任太年轻了，我
我们怀疑他的教学能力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建议能否找一个年纪大点的、有着丰富教学经验的老师做班主任，大家同意吗？同意，同意。嗯，校长，我们曾经跟你们说过，这个学生啊，临近中考，他们的学习压力太大了，那些体育课要少上，更不要搞什么课外活动。咱们学校为什么不听？哎呀，孩子懂什么？成绩上不去，你说什么都白搭。就是，过去考完试成绩还排排名次，你现在倒好，名次不排了，这孩子哪来的压力呀？这实话好说不好听，我们也是为了孩子嘛，这没有高分哪来的前途嘛？好，家长们的意见我明白了，一是希望学校给这个班级换一个年龄大一点、有教学经验的班主任，对吧？对。二是希望呢，少一些课外活动，多一些学习时间。取消课外活动更好，对不对啊？对。大家把孩子们送到学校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难道仅仅是为那点成绩吗？成绩固然重要，可成绩支撑不了孩子们的未来啊。支撑孩子们未来的应该是什么呢？应该是人格品质。我呢，非常理解家长们的心情，因为啊，我也是一名家长。作为校长，我更希望39中的孩子们都能够成龙成凤。搞教育工作这么多年，我经常在问自己，我们到底是在做什么？诸位家长，我想问你个问题，中学时你们学的东西现在还能记住多少啊？这个问题啊，是我的孩子误考大学后问过我，当时我一想，的确记不得什么了，但又一想，就如同我们前天吃的饭，到今天已经消化掉了，毕竟是积蓄了营养了。除了教学外，我觉着作为一个老师，更主要的还是要育人啊，要教育孩子如何为人处事，如何在集体中同别人和谐的相处。孩子们可能书本上的东西随着年龄的增长会忘掉，但是做人的品质、品格和为人的方式和他们的良好习惯会跟随孩子一辈子的呀。有家长啊，对于我们的陈老师很不满意，可是我说陈老师做得很好，因为起码他尽到了一个老师应尽的责任和义务，那就是既教书又育人啊。不过这个班主任他太年轻了吧，完全压不住场嘛，大家说是吧？对对对，就是。他才多大呀，他能管住这帮孩子吗？是啊，他怎么样？看来我们的程老师应该是被换掉。我们坚决不同意换程老师，都是为了我们。对，就是坚决不能换。
你们这帮臭小子三十天，谁不服？交流畅心扉，拍起手。